分妆都掉差不多了，我准备直播结束就卸妆去。今天化了妆嘛，就不能浪费嘛，秉持着这种信念嘛。当然我本来想就是妆穿一下自己的小裙子的，但是哦，说到这个事情，我突然又想到，等会儿直播结束之后，麻烦提醒我买一下除湿盒，就是我现在衣服都是湿的，基本上就挂在外面的。而且有一个除湿袋，还是姐姐前几天给我拿的，然后那个袋子里面已经积满水了，所以我衣服很多都是现在都是湿漉漉的那种感觉。吃过了。最近回南天到了吗？难道大家一定要在广州的朋友一定要注意除湿机有用吗？很好奇。好潮湿，真的好潮湿，我的衣服，我摊开的箱子全是湿的。除湿器有用吗？我还不如开空调的制暖，但是开空调制暖耗电多还是除湿啊？我还是没有买冰箱，我觉得好纠结啊！我感觉很多牌子都参差不齐。今天握手会也有朋友给我推荐了，冰箱，然后我就每次都担心它的能效啊，是几级的呀？然后它这个牌子靠不靠谱啊？真的好难受。空调是有抽湿啊，但是我觉得它那个抽湿一般吧。我也不知道买什么牌子好。因为之前我的那个冰箱其实是收购的别人的二手，然后我也没有搬过来，因为它上面制冷有问题了，所以我就没有搬过来。对啊，就是很困呀。我下午，哇，你们下午睡了一觉，我下午没睡，好羡慕，好羡慕。我准备直播到他们公演开始就关了，然后就去卸妆。今天妆都很淡很薄，我基本上就用了一个防晒，一个隔离衣，然后再直接就上了粉底液。遮瑕也没有打太多，然后粉底液就薄薄的一点点，然后我这瓶粉底液挖不到的地方终于被我挖完了，旁边还有，边缘还有，等下次我继续往旁边挖。它这个瓶子设计的真的是很让人难受，我只能用这个这样子往旁边挖，挖出来用。为什么手牵手没有芒果女孩呀？校园三部曲也少了一首。Unit 换顺序了。没有什么好紧张的呀，跟我随便聊呀。我最喜欢前四首的芒果女孩居然没有，有一点点难过。
捡到四首歌了，什么意思啊？对哦，今天玩说猜来的。哎，我们把直播关了，我们去玩说猜吧。正好要玩说猜来的，今天答应了。走吧，我们去玩说猜。说猜见，好，我去了，你们等我，我先去开房间，我先去开房间，我把房间开着，然后再过来。好了，我开好了，开好了哦。等等，我换一个，换另外一个手机，等会儿上说菜。可是换另外一个手机好像要重新登录了吧？我康康呢？看不着。哎，可以，可以，等会我用这个手机玩，这样我就等会儿就可以去买厨师机了。Hello，Hello，hello， 直播玩说菜也不是不行哈，但是你们到底是看哪边呢？我就把直播在这挂着吧。对呀，没有关。对呀，这个就不是狼人杀了，这个就可以双开了，就不像如果是狼人杀的话，你双开，你如果是狼的话就会暴露，因为你晚上的时候，你一讲话这边就能听得见。哦，我2月14那个活动，我居然只玩了63场，63个场次。对啊，我把毛毯挂在后面了，因为后面太乱了，后面非常的乱，然后我就把它挂在后面，当一个隔断用吧，差不多。到点儿了，叫我一下。是7点开始，还有1分钟。Hello, everybody. Put your hands up. Give me five. 对呀，很实用的这个东西，这个毯子真的蛮实用。还有大概20秒，你们等会儿记得进来哦。应援会没摆一家，为什么？什么意思？看一下，哎，到点了，到点了，到点了，进入房间，切换镜头。熟练的切换镜头，让你们看我的猫头鹰就好了。嗨，大家好，我开麦了，听得见吗？听得见吗？听得见吗？哦，我的专属。我四阿凤的专属应援会只有15个人，我能加入吗？我不能加入。哦，什么加入应援会还有时间限制的？我的天，居然加入应援会还有时间限制的，我开了。
迷失方向。好了，提醒完了。两个字，迷失方向，它代表它的意思是不是路痴这个方面的，就是你就会感到，就是你的心情，你的感受。其实，再换一个吧。没有方向，你也会感到。你就会。它是你感受的一个心情，不是你感受到的东西。感受，你会感到，感到，没有那么简单的词了。你会，或者你在两个东西之间。或者说你在，这么难的吗？你看都有人答对了，这么难的吗？这么难的吗？天呐，很难吗？我的天，彷徨哎，彷徨失措。当你迷失方向。你会感到彷徨、失措，不就是这样子的吗？好笨哦，好笨好哦。了，嗨，咦，请我知开道你始。在嘲笑小猪。好了，我开始了。我没有，你第一们。个字，第一个字，AKB Team KE 的那首唱二七生羁绊的那首歌，那是第一个字。然后第二个字，怎么说？算了，直接就是可以锻炼胸肌的一种叫做平板。好的，我说完了。你真的说完了，没有了，不用再提醒了，他们懂了，懂了。AKB 的那首歌，算了，小猪你放弃吧，注定零分。你嘲笑了没错。可是我刚刚没有嘲笑他一个人啊，你们没有答对的人都很。没有，他说你笑他蠢，对，没错。又嘲讽了。哎呦，小猪啊，垫底吧。我们玩到7:30哦。哎呦，不好意思。行不给行你啊？第一行个不吧。行啊？答不答得出来啊？刚刚他都已经说有一个提示，都已经很明显了，超级明显了，下一秒就是那两个字了。不可以你打要缩缩写的话写，什么？不可以打没有缩哎写。，AKB 那 SNH 跳过唱过，好唱过吧？忘了，唱没唱？忘了，唱不知道。过，S 队唱过知道，对不起。，S 队唱过呀，一唱就哭的一首歌。对，这首歌我也哭，荔枝中。下一个，下一个，又到这位黄金选手，这位黄金选手很厉害呀。为什么我总是选择的词都是一类人呢？这也是一类人。不是，不是，不是，开错了。
男性。然后是，对，然后一般来说这类男性年纪比较大，对，年龄比较大，对，不是很简单，对，但是肯定大家也都知道。啊，是什么？我的天！对啊，此起彼伏的音效声，刚刚居然有人猜过了，不是刚都有现场观众猜到了耶，但是我们猜不到。他不是没有血缘关系，但是他也能算是一个亲属。有人打英文了。就是比方说菲菲的爸爸，粉丝会叫什么？有些不要脸的话。这是男的，我真的吐了。这个词就是我们喝的一种水，就前两个字是我们喝的一种水，就是白白就是特别透明的那个，是怎样的水？喝了一种，对，然后第三个字是那个什么？哎呀，第三个字怎么形容？哇，好聪明！对，什么啊？什么水呀、啊？哇，好聪明啊！什么水呀、啊？什么水呀、啊？就是那个水呀、啊，就是透明的呀。我们平常，哎呀，对呀，透明的那个，你也可以喝的那个水。你能喝消毒水吗？我不知道透明的什么水吗？矿泉水、雪碧、就是、没了。不是，就是大家都在你说，就平常喝，就是它没有无色无味。无色无味。对。喝的你看又到提醒你。什么水呀、啊？然后第三个字是那个物，就是物体的物。我都说了第三个字了，前两个是，对，聪明，哎嘿，那我应该能拿8分，谢谢，谢谢最顶上，怎么回事啊？最顶上那个人拿那么多分还答不出来，谢谢。纯净物，对呀、啊，我都不知道这个词是什么词。就是我们是在哪一个地区？就按照整个地球来分。亚洲。我已经提醒了最后一个字了。第一个字，菲菲也答出来了。什么啊？你刚刚都说了2个字了，然后我最后一个字已经提醒，已经说出来了。你第二个字打错了啦。三点水。
啊，是这样子的吗？我的天，有一点头疼嘞。没事，但是有个人没有答出来，太两菜了。次，加油啊！再来一个。不要提示了，不要说话了。不要提示了，不要说话了。你为什么有回音啊？要我双开啊，没有回音啊。你们能猜到吗？嗨，明娜桑。我在四八饭玩，你说我猜，没有兴趣的可以过来玩。我这边只是忘了，刚刚开房间，然后这边没有关，我还是把直播关了吧，我感觉开两边不大好。我关着，这边准备关了哟，拜拜，别呀、啊，那我就开着吧，那我开着吧，你们看吧，那我开着你们看。我这个词是 B 站一个特别火的一个话剧，你看，老二次元了。老二次元了，太牛了那位，老二次元了，但还是垫。他没垫底耶，怎么可以不垫底呢？你们两个特别有名的区啊，很有名的，独只此一家，超有名的，很多成员都被。哎呀，太笨了，救都救不过来。都已经提醒到这个地步了，纳尼？纳尼？没想到吧，我没有垫底。就是一个字，我最怕的东西，在某一个季节里，我最怕的一个东西。国文老师去吃饭了，为什么吃饭啊？观棋不语非君子，那个是下棋的棋。它是一种，它能算是一种物体吗？它不是一种感受，它是一个东西。我在某一个季节最害怕、最讨厌、最厌恶的一个东西，但它是一个字，一个字的，是吗？嘿嘿。干燥的季节最容易出现，其突出城市为北京。对，不，它不是一种感受，它也是一种感受，但它也是一个实质性的一种。哎。你们看这些东西，他们都需要什么去？是吗？需要什么去提供？给他们提供？是吧？什么提供？提供？我要如何才能运行这些东西？我要先有什么东西才能运行这些东西？唉，头痛，都不知道我怕静电，我讨厌静电，我厌恶静电，可恶！好笨，都是假粉丝，对。
简单的成语。是一个很好的褒义的成语。不不不不，不是，都猜错。大部分人，你们猜对的这个字是这个成语的第四个字。对，就是比你们现在猜这个词更加厉害的一种。对，有人，好，就是。什么啊？你获得诺贝尔奖，你就会怎么样？全天下的人都知道你了，这个成语。重点在于全天下。举世闻名啊！哇哦，好吧。怎么还有世上闻名这种词？怎么可能会有？这是一个很简单很简单的水果。又开始了。你们自己猜，很简单的，你们自己猜，水果。然后第二个字是同义词，没有上面那个。东西，对，就是那个水果，但是，哎，刘丽菲你真的笨呐、啊！我都说了，我都说了，第二个字只是同义，你第一次都猜出来了，你真的好笨。对，你第二个字当错别字，是要草字头，好笨。啊，为什么是错别字啊？为什么？我也不知道他这个字。好奇怪哦。好了，我应该能拿八。耶。我的电脑没有光了。我电脑现在就是我的打光神器。谢谢，我有八分。香蕉，这什么东西啊？为什么会没有草字头？奇怪。焦了才香，对呀、啊，奇奇怪怪，它可能是不是说是一个水果，可能它是一种调味品。这是一个成语，就形容，比如说你这个人很滑稽，或者你怎么了，就是让别人很开心吧，让所有人都很开心，让大家一起嘲笑的东西。让这一个空间的所有人都很开心，但是有一些嘲笑的感觉吧，也不完全是，也不是两方面的意思都可以。我理解的话，可能带一些嘲讽的，很小那种。呀呼！打字有点慢，这个手机打字真的慢，我打了半天，他那个字出不来，然后一个个找。很简单的，超简单的。就你这个空间里的全部人，然后都很开心，然后哈哈哈。
嘿嘿嘿，呜呼呼呼呼，其他人不准提示啊，没懂不懂游戏规则啊？那个效果很好，可以用这个。嘿嘿嘿，哈哈哈，嘻嘻嘻，呼呼呼。哄堂大笑啊，满屋大笑，全屋大笑，这是成语吗？同学，这是成语吗？满堂大笑才是成语啊。电信有关的。什么电信有关？就是一家公司。他可以这么，他这样去组了个词。对啊，就很奇怪，就奇奇怪怪的，好奇怪啊，这个词库。你们猜是什么？你们猜。它是一种技术。对，就是没有用，不是这种说法。你看大家都猜出来了，学名啊，哦，原来还有学名。23了，我估计我们等会儿最后玩一把就去看公演了，你们就可以去看公演，我呢就卸妆了，移动通信。移动通信，本来是要把这边关了的，但是他们说开着就开着。我今天没有公演。是一个成员。成员。好像是重庆的。现在退了。啊，这就是盲区啦。就是他的那个怎么说呢，他的那个昵称和 N 四的有个成员的昵称类似。不是，问题是我认不认识都是个问题，我知不知道他这个人都是个问题。你应该不知道吧。我大概知道是谁了，快点，但是我不知道他名字。就第一个字给你一个提示吧，第一个字、那个、我你不要提示，我知道、我知道是哪个成员，让我搜一下。哦，我知道他名字了。我知道他的那个昵称了。我觉得词条可以更新了。你说昵称，我知道他昵称，但我不记得他名字叫什么。我知道他很可爱，对吧？嗯。我知。没有你可爱。特别的可爱。很可爱，很可爱的那种类型的。
怕。抓紧时间，最后一把。他的昵称叫五七七。这个吧，古代的一种叫古代的一种信息交流工具。超简单哦，超简单哦，超级简单哦。哎呀，简单成这个样子都猜出来了，可恶。这是算是一个成语吧，它也不太像成语，像是一种那个通俗的用语。通俗的用语。对，就是形容这个，看一下怎么写，简单的。我下手机没电了。就是大概是哪个方面的呢？方向？形容友谊。友谊啊。这个男人。他不是成语，不是那么正经的成语。或者说他根本就不是成语。形容比较要好的友谊。这不好，它不是个成语，它就不好猜。我居然有人猜对了。对了，它一般用来形容男人与男人之间的友谊。对啊，女人基本上没有用这个词儿了。就是就是有一种话叫什么呢？我愿意为兄弟怎么样？对，很简单，大家都猜出来。啊。就你没猜出来。啊，猜出来了啊！好惨，零分。这是成语，它是个成语，它真的就是个成语，它就是成语。第一个字，就是你摸一下你的五官上面有两个东西，那个是第一个字。对，然后第二个字是 yes 的反义词。yes 反义词。第三个字是，就是你第一个字你一般会用它做什么动作？不是，就是你一睁你第一句是什么？对。是一个动作。这个动作。答对一个人，请了什么？对，我可以拿第一了。哎。可以拿第一了，行。
一个图片，然后搭配一些文字。在图片上搭配一些文字，聊天的时候。表情包，我的妈呀！就是一个厨子吧，应该是一个。然后他的第一是个啥？喂喂喂喂！是个啥？成语。哦。三个字是反义词，然后第二个字和第四个字大概是定义词，然后他就是比如说一个人，然后我之前就是喜欢你，然后后来我就不喜欢你了，我喜欢那个人去了，然后就描述这种那两个人的身份分别是什么什么，然后组成一个成语。你第二个喜欢的人他是你的什么，你上一个喜欢的人他是你的什么。什么什么什么人，我没听明白。嗯，就是你喜欢，就是你以前喜欢一个人，然后你不喜欢以前那个人了，你现在喜欢新的一个人，然后现在新的一个人你把他称作什么，然后以前的那个人你又把他称作什么。啥呀？就第二个字是喜欢的一个字，你现在喜欢的人是什么欢？是你的什么欢？新欢。嗨。这什么词啊？我真没见过。有一说一。天才本人。同学们，送分题，一个成语，形容这个人，形容这个人读了很多书，说的话很有道理，他这个人是，有什么的。然后呢，第一个字分拆开来给大家说啊，第一个字呢是假的反义词，假的反义词，对，第三个字是虚的反义词，就是只能给到这儿啊，课代表已经把重点给你们画出来了。给个八分，谢谢，给个八分。我打慢了，我服了，我打了三个字，打了四个字，第三个字他给第四个字他给我冒了个拼音，我还得删了重新打，慢了一步，气死了。这没事，再给你加几分，还是垫底。没有，我要是拿了那两分，如果那个拿十八分的他没有答对，哎，他答对了，但我没说。给个八分，谢谢。给个八分。没事，他拿不到第一了。哼，你还是拿不到第一，菜。好了好了，我要去看公演了。不对，我要去卸妆了。我看什么公演啊？拜拜，拜拜。垫底又怎么样？垫底又怎么样？我就是没见过那个词儿，我没有新欢旧爱，怎么了？你们才那么多新欢旧爱，我没有，拜拜。气死了，气死了，气死了！你们还笑，你们还哈哈笑，气死了，气死了，气死了！我要去卸妆了，再让你们看看化了妆的我吧，再见了。内内米娜桑再见了，我去卸妆了。
拜拜，拜拜，你们才有新欢旧爱，我没有新欢旧爱。你可以说，你可以说小裙，我有小裙子这样的新欢旧爱。拜拜。